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哈，在坐标平面上呢 ，x 在这个范围里面哈，这两个图形哈有几个交点，等于是这两个方程式有几个解啊？好，那我就把这个什么，先把这个图形哈给它画下，给它画出来。首先呢，这个周期是二派啊，然后呢，它是 y 等于 cosine 哈，这个扩大两倍。y 方向扩大两倍嘛，所以最大值是2，最小值呢是负2了。哦，那画出来的话呢，就这个最大值，啊，这个是二分之派的，我说的是最小值的。哦，这是二分之派啊，二分之派，啊，再来什么？再来是二分之三派，再来是。二分之五派啊，啊，再来是二分之七派啊，啊，这样子，然后是这样子啊，二分之派最小，这样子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话，然后跟什么？跟 y 等于 1，y 等于1的话，它是0到二分之七派嘛，所以是这样子。哦，这是0嘛，一个在从0到二分之七派。那 y 等于1的话，就这一条直线，这是1嘛，所以它有几个交点？有一个交点嘛，两个交点，三个交点，所以它有三个交点，所以答案是3个。